接下来我们来讲咳嗽疗法。咳嗽疗法，我们要知道说，如果我们病人是平躺的情况下，他没办法达到很好的咳嗽，所以说我们咳嗽的时候，我们要请病人踩坐姿，头往前，头往前倾，用这个撅嘴式的吐气。撅嘴式的吐气完之后呢，我们再用横膈式的吸气，慢而深的吸气，连续3次，这样的动作，撅嘴式的吐气以及横膈式的吸气，连续2到3次。然后之后呢，我们再请病人用深呼吸咳嗽，这样的方式可以让病人去有效把他的分泌物排出。接下来我们来讲呼吸运动疗法。呼吸运动疗法就是我们刚刚有提到的撅嘴式呼吸以及横膈式呼吸。那我们先来讲撅嘴式呼吸。撅嘴式呼吸呢，就是我们嘴巴用亲嘴的那个动作，就是嘴巴嘟起来，有一个小圆孔这样的概念。就是我们之前小时候有可能有吃过 BB 糖，BB 糖不是圆圆小圈圈这样子，然后中间有个洞，就是类似的概念。把你的嘴巴的洞用小一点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去吐气，我们可以吐的比较久，所以说我们吐气的时间至少是吸气的2倍。因为我们这样吐气也可以让我们的呼气，我们吐气的时候呢，就是呼气嘛，我们吐气的时候，我们呼吸道内的正压，去增加我们呼吸道内的正压。为什么要用这样的方式去增加我们呼吸道内的正压？主要就是避免我们的肺泡塌陷。因为如果我们肺泡塌陷，可能就需要我们用力去吸气，这样子就会导致我们肺的做工增加。然后我们用这个撅嘴式呼吸呢，因为我们是慢慢的吐气，这样子也可以让我们的支气管里面的二氧化碳可以去把它排出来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减少二氧化碳的滞留。然后我们延长吐气的时间，我们也可以降低我们呼吸的速率，增加潮气容积，也会去让我们的功能性肺容积下降。因为我们刚刚有提到我们呼气的时候，撅嘴式呼吸，它吐气的时候呢，它可以把我们的气给吐干净。然后可以把二氧化碳完全把它吐掉。那这样的情况下，我们的肺它的潮气容积就会变多，而且我们刚刚有提到功能性肺容积也会下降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去尽力的把气给吐掉。我们把气给吐掉之后，我们的功能性肺容积也会下降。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增加下一次的吸气容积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讲横膈式呼吸。横膈式呼吸，我们又可以称它为腹式呼吸。主要我们要怎么确定说病人他是用腹式呼吸呢？就是我们请病人平躺，然后完全吐气，后，一只手放在胸部，一只手放在腹部，然后之后鼻子吸气的时候，腹部的时候会有上提的感觉，然后吐气的时候呢，撅嘴吐气的时候呢，他的胸部会有上提的感觉，这样子。因为它也有用到撅嘴式呼吸，所以它也可以去降低我们的呼吸速率。但是呢，我们的腹式呼吸它比撅嘴式呼吸来的费力，因为我们撅嘴式呼吸主要是用嘴巴而已，但是这个腹式呼吸它还有利用到横膈膜，所以会费力一点这样子。